一二，嗨嗨嗨！哎，怎么了？哎呦，我这还晕倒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，媳妇儿，赶快把衣服收起来，下雨了。是你媳妇儿啊？我钱顺风。顺风啊？那咱们这是在哪儿啊？你在医院呢？你来献血来了？啊，对对对，我来献血来了啊。献了吗？献了献了。我放心了。不是，哎呦，咋回事？刚才嘎就过去了。你不知道啊？我这个人吧啊，从小就有这个毛病啊，一看见血我就晕。晕血，我行了啊！我就说他没事了哈。同志，跟你说一下，你的血液是合格的。怎么样？我说什么来着？我这个人活着还是有用的。当然有用了，太好了！谢谢你，小妹妹。谢谢你，小妹妹。没事儿。那行了，既然这样，那你们就忙吧，我走了。好，哎，再见。太好了，站住！回来，我就。你还没献呢，上哪儿去你？那刚才干什么了？刚才是化验，刚才是在里面止血，这还没抽呢。来来来，对，我也是觉得从胳膊上抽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来说说，来来来啊！哎呀，你别紧张，我是真没想到你是熊猫血。哦，我跟你说，这里面你啊，你抓紧时间，人家这个消防战士还等着用呢。你别着急啊！我着什么急？人家是稍微有点凉，我没事。你啊！没事。刚才他跟我说了，他晕血。哎，你看我的。世界只在你眼中，太远了。我是在哪儿？你在医院呢。我是来献血。对，抽血呢。哦，对对对。哎，你干啥呢？抽啊！抽啊！你晕倒了。你把关公噗呲插井里了，他怎么耍大刀啊？你不大刀阔斧，商鞅变法，你怎么赶得上海底捞啊？这就行，我看人就赌听我推倒啊啊啊啊！什么啊？给我搭上落地玻璃窗。哎，对，那个咱们满棚都得镶那种水晶玻璃球了，那太阳光一晃，唰唰啦啦，离老远一看那就像水帘洞。大姐，水帘洞那事儿就再说吧。这会儿给我换上木头桌，中间给我掏个窟窿，换上电磁炉。放电磁炉干啥呀？涮呗。涮啥呀？咖啡。咖啡还能涮呢，亲爱的。咖啡还能加葱花呢，这点需要注意一下。有的顾客呢，他不喜欢喝咖啡，那咱们就得准备一锅菌汤了。在顾客购物之前，先把他们的肠胃唤醒。有的顾客他不喜欢菌汤，他喜欢吃辣，这就妥了。咱们就准备以胃套啊、围巾啊、手机套啊，把能包的全给包上，能套的全套上。为啥呀？他崩一身呢。哎，我怎么听着像火锅店呢？火锅店怎么了？火锅店怎么了？你瞧不起火锅店是不是？三人行必有我师，所有干得好的企业都值得我们学习。就像你这种连员工奖励股都拿不到的人，就不配在这待着。你出去，他让我走的啊！我老了，什么老不老的？什么大妹妹？你啥意思啊？你还跟他说啥呀？要搁我250块钱，我都给他扣他。嘿，听见没有？还是香火就这大明白你啥意思？今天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。你出去，再见，我走了。气死了，气死了，没法干了，没法干了。你不看店干啥去？气死我了。谁呀？气你是我的专利呀！我看谁过来抢活。大姐，二姐，不是大明白怎么回事啊？我报告二姐，是这么事儿。哎呀，二姐，你还给我扁到底上了！我一脚踢你嗓子眼儿里去！你女朋友干啥的？沸腾集团的。沸
沸腾集团的，我今儿让他腾飞，还沸腾集团的。二姐呀，你去吧。你好，小姐，你想买点啥？你们家什么玩意儿搞活动啊？我们现在酸奶买二赠一，来两罐酸奶。好。多少钱呢？两瓶是18，这瓶赠的。18给你。哎。不好喝，退了。不是大姐，你先喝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喝的是你。刚子，哎，刚才我路过物业啊，田经理把这事儿原原本本都跟我说了啊。那个男业主啊，还特地给物业打个电话哦，说他误会你了，给你赔礼道歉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看人家道歉了，最重要的他还要感谢你呢。他咋还谢我呢？说你趴完之后啊。他家地板干净了。大姐吧，刚才把你吓那样，我的是是。哎，那最后那个女业主家那个问题你给解决了没有？解决了，解决了。后来我发现人家确实那样，一过火车地板就颤，完了咱给人装一个隔音板，没问题。所以说，刚子，哎，今后有啥事儿别在心里，哎，回家就说。身正不怕影子斜，咱干的是好事儿，咱心虚啥呀？对对对对对对，对，爸，你说的非常对。咱干的是好事，咱心虚啥呀？对，咱不用心虚。他妈，难道等火车一定得去火车站等吗？我趴在地板上，我照样等火车。大姑父，哎，大姑父啊，你是好人，我要向你好好学习。我现在就去咱们小区为你澄清事实。倩儿，好孩子，你能这么做，大姑父很欣慰。大姑父爱你。去吧，宣传去，把你爷的锣打上，使劲敲，妥妥必须，你就放心吧。给你大姑父正身。张子，你怎么了？哎，咋的了？哎，我说实话，我今天有点激动，真的我很激动。我觉得人通过自己的努力，通过自己的工作，能够让大家信任你，这就是人生最大的骄傲。而且爸，我今天特别高兴啊！王小倩平时这么不着调，都能够勇于出来帮我正身，王小倩太好了，我太……听听，街坊邻居们，大家伙呀，别瞎猜了，趴在女业主家地板上那个男人呐，是我大姑赵刚子，等火车没等来，把他家老爷们给等来了。啊！我从我叔我婶那一共借了5次，17000块钱啊！来，这是20000，多出那3000算是利息，但是啊也不够你们还债的。没关系，发挥我特长，我马上给你们借去，我能借多少我就是多少。二狗子，弄得上上啥事儿啊？人家是来还钱的，你看你弄，赶紧跟人家说清楚呗，哪有这样对朋友的呀？哎呦呦，对对对对对，我嗨，我这二狗子，来，二狗子。我真没想到你还能是来还钱的，哎，我是万万没想到。我说二狗子，刚才大姐夫说的对，不是我们以为你是来借钱的，所以说给你演了一出戏。行了，二姐夫别安慰我了啊，那债主我都看着了。哎，债主也是帮我们演的，那是群众演员那是。啊，你不信我咳嗽一声啊哈，你才哎哎哎，干啥呢？钱还给不给了？给不给了？哎呀，那你看你，行了，别演了。二狗子人家是来还钱的。改了？改还钱了？呵，什么改？人家二狗子把这些年借我们家的钱，连本带息全还了。就以妈这个服装的风格为基准，哎，这多好啊！行不行吗？行。哎，我什么心？哎，哪来的主意？怎么了？什么主意？别吵吵。行不行？行，行动。啊，这事儿就靠你了。说谁？哎呦，我说老头子还是我大姑爷，他就了解我的心思。是，哎，这回你就放心吧。啊，要求全家都照你这样看齐。对，你看这多自然。哎，好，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预备，奏乐。
跟你配套。啊，妈，是这样的。哎呀，这样一个情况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妈，你看我们这不是为了体现劳动的美吗？对，跟您在一起，这不是配上了吗？对，因为您这穿的衣服就是平时做饭的时候穿的衣服。对，不是孩子，我这上班的衣服我也就穿上了。你们这不是比你妈妈呢吗？哎呀，你就别装了，行不行啊？我敢说，你现在心里巴不得的穿上那条红裙子，对不？就表面故意拿个样，就要这股劲儿。你跟谁较劲呢？你非得让孩子们跪下求你啊？是妈，那你就换上吧。我不穿，我不穿。把他整后边的给他套上。哎，来呀，套上，套上，孩子们，哎，哎呦，孩子们，哪有事啊？爸，把你衣服穿上，来来来来来，爸，能不能跟上？你穿上，穿上，你看，哎呀，你看，这衣服，哎呀，穿上就是，看看，穿上就好看。哎呀，你看看。谢谢啊！哎，你别说，爸，你还真是了解我妈。哎，就得这么干。我跟你说，顺风。哎，我发现了啊，真正了解。切！妈妈，他俩不是关系融洽，是在吵架。啊？就在吵架？那个小朋友，小朋友，叔叔阿姨，这哪是吵架呀？你看错了。我可以看错，但是我的摄像机看不错，我都录下来了。啊！我要把你们这当反面教材交给学校。我的妈呀！不是，这不行，这不符合你的作业要求，是吧？对，删了，删了，删了啊！我不能删，你们俩骗人。你看，你这孩子，那你怎么才能删呢？哎，有什么条件没有？我在家做作业做错题了，妈妈让我写十遍。啊，你们俩做错事了，就把这些标语念十遍吗？啊？那念完你能删不？能。啊，一定删了啊。行。你看吧。怎么的？都怨你。都怨你。念吧。离我远点。离我远点。社区是我家，我们是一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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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呀、啊，我们是一家啊。这小黄妹妹，咱是一家啊，咱干嘛这么打打闹闹的呀？哎呀，钱顺风，你知道不？其实我一直都把你当我亲哥看。是，我也一直把你当妹妹。那今天咋的了？这是？那是不是刚才我过分了？没有没有，我是哥，有错都是哥的错啊。这么的，哥把你衣服弄脏了啊，我拿回家，我们家有洗衣机。谁家没有洗衣机啊？我不就想省点电吗？嗨，哎，你是不是车没地儿停啊？我这两天这不给人家装修呢吗？我有车位呀，我爸正好把我车开走了，停我家去。真的？那就谢谢了。行了，你们俩别说了，其实我刚才没录。啥呀？你刚才没录啊？是，刚才你们现在的表现可以录了。 Nice。